大家好，我叫史岩，加油，大家好，我叫史岩，然后我来自东北，我平时在沈阳那边讲这个脱口秀这玩意儿，你们也能听出来，其实我这个人性格也是比较开朗，语速也比较快，是东北的属于一个 I 人吧，其实 I 人在东北生活还是挺费劲的，在东北你甚至都很难表达害怕。有时候我自己都纳闷啊，我说我这个性格怎么还能在东北这么一个遍地都是狠人的地方还能正常生活呢？我自己想了一下，其实在 I 人这个概念出现之前，还有一个词儿专门形容我们这个性格，叫腼腆，但是我家长辈们他们不认识这俩字儿，不认识的。我从小到大，他们跟别人介绍我的时候，都跟人家说咱家这个孩子吧，挺腼腆的，哎，挺腼腆的，是不是一听就是个狠人？这节目挺好，这节目我刚才在底下看了一圈，这节目 I 人跟 E 人都齐了，爱奇艺嘛。用到了一个比较罕见的喜剧技巧。拍马屁。哎，这节奏挺好的。这也就是我为啥现在能在一个物业公司上班。就是物业这个工作怎么说呢？就是这个工作在我们东北这边吧，就是这个工作倒是挺稳定，就是办公环境不太稳定。我们办公室那个窗户吧，有时候有玻璃，有时候没有，这个代表了我们的用户满意度。没有玻璃的时候就是不满意，有玻璃也不代表满意，有可能还没找着砖头的呢。真的有的业主的要求我们永远都满足不了。之前有一个业主给我们打电话，说让我们把小区里所有的感应灯都给换了。他说他害怕，他说灯亮的时候吧，我就感觉鬼来了。灯灭了，我又不知道鬼在哪儿。我说我知道，不知道鬼在哪儿的时候，一般来说鬼都在你后边。这人他就跟灯过不去，后来让我们换那个电梯里头的灯，他说把电梯里都给我换成紫外线灯，我要把病毒杀死在我家门口。紫外线确实是能杀菌。但是那玩意儿照时间长了致癌呀，会给人留下一身特别干净的癌细胞，所以后来就没给他换。咱们也是害怕，你要是杀不死他的话，会让他变得更强大。秋天也不好干。一到秋天，我们东北那边就开始晒秋菜就晒大白菜、晒大葱啥的我们准备过冬了，但是晒大葱就存在一个问题，就是丢大葱。丢大葱，我们就得给他们找大葱。天天这电话接起来就跟我们喊你们物业都没有人，那能有人吗？都找大葱去了。真的啥都找物业。前一阵有个业主给我们打电话说让我们帮他家撬门，他说他把他家钥匙锁车里了，车钥匙锁家里了。我说你这么复杂的情况，你就得找专业的小偷了。要不你往家里头放捆大葱试试呢，是吧？没准门是自己就开了。真我在单位啥都干，还让我做工资。
但是我跟你们说，做工资就是做减法，就是作孽呀，就是咔咔给人家扣钱。之前有一个同事休了几天丧假，按照公司这个规定吧，就给他发了300块钱慰问金。到月末，老板让我给他勾回来，月末我就扣他500块钱满勤。真的，这工资表做完，我自己都懵了。我说人家办事儿，咱咋还挣200？除了做工资，还让我收物业费。我现在收物业费这个活，经常能得到我们业主的肯定。他们一来的时候就说：“啊，你们收物业费的时候挺认真呢。”我说：“你反映问题就反映问题呗，你夸我干什么玩意儿呢？”其实我们物业这个工作吧，怎么说呢？就是这个工作，它跟踢足球差不多少。就是你也不需要有啥技术，能扛住骂就行。这能扛住骂就能挣钱。有的时候来的那人我都不知道是业主是球迷呀，那好像就是球迷走错场地了呢。忽然来一帮人，当就给门踢开了。我们花的钱养你们这帮废物。就是这种感觉，这个就是史岩的感觉。但是我们老板能扛住骂他跟我们说，他说没事儿，让他骂吧，以后骂咱的人多了，咱还能接着广告呢。他说以后要开一个直播，完了让各位老铁把废物都打在公屏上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大家好，我叫史岩。我讲这个脱口秀好几年了，其实一直也没有什么成绩，就是也没有啥作品，自己挺多时候都不太想讲了，就很想放弃。之所以现在还在讲，就是因为还有观众喜欢，真的会有观众给我留言，他说史岩，我喜欢你，你离婚吧，我娶你。哎，这句话给了我挺大的安慰。我经常在我睡不着的时候，就上网上去搜自己的视频，完了我翻开这些评论，我点进他们的头像，我想看看都是什么条件的。点进去之后都是什么用户49698972用户212011041168啥的。我有的时候就想，我说这些人都是从哪儿来的呢？好像都是从那个圆周率里头出来的。我说我要是真离婚了，我上哪儿找你去？我还得跟祖冲之要人儿。祖冲之也就7位。这个能听懂啊？想跟你们分享一点我近期比较强烈的感受，就是我想处对象。这个是我结婚10来年之后，在近期比较强烈的一个感受。怎么跟你们解释这种感觉呢？就是当一个人他在结婚很多年之后，他就会觉得自己好像已经单了挺长时间了。我有的时候就合计，我说挺多年也没处过对象了，是不是也该找一个？怎么跟你们形容我现在这个婚姻的状态呢？就是我守着厨房，他守着厕所，我们谁都不想去卧室。就是这个卧室的闲置率有点太高了，我都想给他租出去了。我中间那个广告我都想好了，我说出租卧室可以近距离的观察中年夫妻的生活状态。我就不明白了，厕所哪儿好啊？厕所到底有谁在呀？那么喜欢厕所吗？那么喜欢厕所，咱给床给你抠个坐便好不好？这种感受特别强烈的时候，有的时候就是我在干家务的时候，就是如果说我在干家务，但是他在玩手机。那我就会觉得，
我干的不是家务，我干的是家政。那我干家政的话，我也可以去别人家干。万一人家没玩手机，那我干的不就是家务了吗？我倒不是说让他干多少活，我就是觉得他能不能就是别那么舒服啊？他有点太舒服了，真的。我说你实在想舒服，你能不能滚回卧室舒服去？你怕啥的呢？我又不在卧室，你就去跟租客唠唠嗑呗，真的。那我有的时候我就想，我说。真的就是科学家能不能发明一种那种东西，就是我拖地的时候家里没有网，我洗衣服的时候家里没有网，我做饭的时候家里也没有网，但是也不是很现实，要没有网的话，我也不知道咋做饭，真的就是，哎呀而且我有的时候吧，就感觉你做了一桌子饭。他事儿还特别多，前几天跟我说，他说不想吃锅包肉了，怕胖。我说那你想吃啥呀？他说想吃那种无油、无盐、无调料的鸡肉。我说你点这个菜是不是叫生啃溜达鸡儿啊？对，你就直接出去抓一只回来，你是吧？直接上去咬呗，显你多牲口啊！我做点米饭，他说要断碳水了，说网上说了，现在都流行断碳。我说你就应该断网，你不吃米饭，这哪是断碳水呀？这断的不是东北的经济命脉吗？但是我就是瞎说，其实我们东北的经济没有那么脆弱啊，没有那么脆弱。哎呀，这我有的时候就想，我说他现在已经拥有了霸道总裁所有的缺点。就差一个完美的家世，有那么一瞬间，我都有了一种嫁入豪门的感觉。我说这个男人到底还有多少是我不知道的呢？他的亲生父亲不会是扎克伯格吧？但是你爸是谁，你也得吃大米呀，因为你上个破网，然后就影响我们振兴东北的大好局面呢。弄死你！所以我有的时候我就在想，我说如果能再给我一次重新选择的机会的话，我选一个啥样的？真的，我就想选一个，就是孙悟空那种。真的，我倒不是说看上他本事有多大，我现在就单纯的看上他饮食结构单一。你们能想象吗？就是跟你携手走过一生的这个人，他这辈子他就吃桃。哎，你给他一根香蕉，他都老开心了。而且他的生育能力也特别强啊！你想给他生猴子，他都不用，直接自己从身上薅一把，一吹，就是100多个。你说这100多个孩子，你咋养？我跟你们说好养，孩子也吃桃。其实说了这么多，我觉得生活里边的这些琐碎的事儿，它就跟圆周率一样，它是无穷无尽的。但是如果我们能把我们那个结婚纪念日穿插在那段数字里的话，其实祖冲之他也发现不了。就像我开头已经穿插完了，但是你们也没有发现。这个里头是我在展示一些线下脱口秀和线上节目的区别。就是现场的朋友，你们可能还在想，哎呀，他那纪念日是多少来的？但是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已经准备往前拉进度条了。好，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我是史岩。大家好，我叫史岩，参加这个节目挺开心。真人秀导演跟我说呢，让我给他拍点生活vlog，他要剪片子里头。我说这个生活vlog最近可能是拍不了，我们家最近冷战呢，没人给我拍。他可高兴了，
他说太好了，你让你老公给咱拍点冷战的vlog吧。冷战的vlog，知道啥叫冷战吗？谁先说话谁就输了。我这把宁可节目输了，我也不能输给他呀。这个是冷战的时候，说话的时候更吓人。我们现在说一次话，我感觉我就少点啥，少个器官，有的时候就是。我有的时候跟他说，我说帮我找一下眼镜，他说你没长眼睛吗？我说老公帮我给手机充一下电呗，他说你是不是没有手？哎，多爷们儿，我喜欢这种。然后有的时候在单位被领导批评了，我就回家跟他诉诉苦。他说你没长脑袋呀，真的，他要这么说我就不爱听。我要是没长脑袋的话，我眼镜往哪儿挂呀？我回手我就给他了一个嘴巴子。他说你打我干啥？我说你脸上有个蚊子。他说有蚊子你就给他轰走呗。我说主要也不是想轰蚊子，主要是想告诉你我有手。他说那你还挺有脑子呢。是我第二天我就给我们家蚊子都给杀一遍，我怕蚊子落我脸上。我可真有脑子。但是有脑子也整不明白孩子。我们家现在有一个小孩，今年10岁了，这是跟你们说，搁外头我都告诉人家8岁。我特别害怕，就是别人通过我儿子的年龄，完反过来推算我的年龄。哎，我怎么回事？我就突然感觉自己，我说我们家孩子突然之间这么大了呢？自己都有点接受不了。其实刚才跟你们也没说实话，其实12了。哎呀，咋这么大了呢？这么大个孩子，真的当家长这些年净上当了。前一阵有一个兴趣班给我打电话，他说我们最近新招了一个老师，30多年教龄，让我去试听。我去听了一下，我说你这个不止30年吧，你这个最起码得有80年教龄了，比我说话还慢呢。我说你说话这么慢，一堂课能讲几个知识点呢？我这2年咋骗钱的我不知道啊。孩子还是应该少上点兴趣班，多看点书。我就给他买了几本作文书，这作文书前边讲的可好了，翻开作业给我吓一跳。他说请你和莫言比一比，看看谁的描写更生动吧。我儿子还能跟莫言比，咋的？我儿子是余华呀，余华也不能同意呀。再说了，我也不能同意。余华都60多了，我12我都嫌大。而且你跟现在的小孩沟通也很费劲，现在的小孩满脑子都是互联网思维。前2天我儿子跟我说，他说妈妈能不能上闲鱼上给我收一本写完的暑假作业呀？我说孩子，闲鱼上都是没写的。他说那正好把我这挂上，我这没写。然后有的时候也挺担心他早恋的问题嘛，我就侧面的问一问，我说孩子，你们班有没有那种小孩有男朋友或者是有女朋友的？他说妈妈基本上都有了。我就特别紧张，我说哎呀，我说孩子，那你有吗？他说我没有，我是一个孤儿。我都不知道他是明白还是不明白。而且你培养小男孩是吧，你还得给他听点英雄的故事，培养他这个男子汉的气概。所以我之前就给他听点那个单田芳的《白眉大侠》。单田芳你们知道吗？讲评书的一个评书大师。要不知道的话更好，就千万别让孩子听了。我现在都不太敢回家了。我一推开门，我说孩子，妈妈回来了。
哇呀呀呀呀呀！妈妈，来得好！我说孩子，你那个作业写完没？妈妈给检查检查。拿命来！我说我咋睡不着觉呢？总想要我的命，我现在天天晚上感觉有人要害我，总想要我命。我看他是真想当孤儿，但是想当孤儿也挺好，最起码这个事儿我老公可以参与一下了。我有的时候就特别不平衡，我说为啥带孩子这些事儿都是我自己的事儿呢？我就问问我老公，我说为啥就耍我自己呀？他说因为你是他妈呀，为母则刚。我说那你呢？啊，我为富不仁。真的，我有的时候就在想，我说真人秀什么时候能介入一下我的婚姻呢？啊，就邀请这些摄像的大哥上我们家也去架几个摄像机去，那样的话，我老公在镜头前边多少能呈现一些他的优点。完了，万一哪天他要是表现不好的话，我就给他淘汰，我换一个男嘉宾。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好，我叫史岩。最近参加这个节目，感觉自己成熟不少。开始刮胡子了。第1期的时候，化妆老师就跟我说，他说要剃一下唇毛，剃唇毛，我说你想给我刮胡子就直说。他还安慰我，他说你现在这个吧还不构成胡子，现在就只不过是有点明显，现在纯是毛，纯毛。哎呀，怎么形容我现在这个心情呢？就是一个即将步入更年期的一个女性，现在突然要面对青春期男性成长的烦恼了。所以我现在没事我就摸一摸自己这个硬茬，我就跟我自己说，我说史岩，你真是个硬茬。我之前我就想，我说不都说是容貌焦虑吗？现在怎么还整出来容毛焦虑了呢？我前一阵儿听说那个谁，听说贾冰老师都开始做腋下管理了。我说啥是腋下管理呀？我在一个物业公司上班，我们公司就只有下半夜管理。我说咋的了？贾冰老师要打更去了？其实我主要的焦虑主要还是来自于孩子，因为我自己身高也不是很高，我就特别担心孩子这个身高遗传我，所以我之前看了一个说法，说小孩这个生长激素的分泌在每天晚上10点的时候开始分泌，所以每天晚上9点我准时开始焦虑，只要看见外边谁家灯闭了，我就说完了，今天晚上人家孩子肯定比我们家这个先分泌生长激素了，我都不知道他们家有没有孩子。然后我就开始生气，我说爱迪生为啥要发明电灯？叶绿素都是白天分泌的，大树高不高？大树都白天长个儿，你长个个儿你就大大方方的长呗。分泌生长激素分泌啥了？分泌了一些偷感。所以我有的时候就想，我说你说如果爱迪生不发明电灯，是吧？小孩们都能按时睡觉，完了也不用熬夜学习了。另外的话，你有灯没有电，灯也不能亮啊。我说电谁发明的？电是富兰克林发明的。现在我单方面认为我成宿睡不着觉，责任全在美方。想着想着，这一宿就过去了，完了天就快亮了，别人家的灯又开始亮了。我说看见没，人家又开始给孩子做营养早餐了，分泌一宿生长激素，完了早上还给孩子补充营养，那他们孩子个儿不得蹭蹭长啊？然后我儿子也醒了，他说他饿了，我说孩子，
你自己买个面包吧。妈妈昨天晚上太焦虑了，妈妈一宿都没睡觉。妈昨天晚上给小区做腋下管理来的。他说妈妈，你焦虑，你不睡觉，你倒是给我做口饭吃啊。这个就是我目前自己的这个状态，就是我忙着内耗呢。真的表面看起来其实什么都不在乎，但是其实内心早就已经崩溃了，因为即使你说出来，也根本就没有人能理解。跟你说个事儿，昨天晚上我跟2个灯干起来了，现在我捅自己的刀，让别人无处下刀。我觉得人就是这样，就是只要我遍体鳞伤了，那别人的刀他就没有地方了。我这个地方押韵押的有点慌张了，显得我的创作有点肮脏了。其实按照这个达尔文的进化论，咱们肯定是越来越好的，但是现在为啥就越来越不快乐了呢？咱们能不能不这么焦虑？就是科学家，你除了研究进化论，能不能再研究点退化论？真的，就是有的时候有一些方面的退化，其实也是一种进化。你再不开心的时候，咱们就可以以退为进，是吧？退。什么容貌焦虑？退。但是我一想到刚才的这个表演，他没有于和伟老师好笑，我就还是睡不着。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史岩我们家有一个小孩，就只有一个小孩。我跟我老公都是独生子女我们是有独生子女光荣证的人。就是我们要这个孩子的时候吧，当时就以为独生子女这个事儿必须得传承下去，所以当时要完这个孩子，直接就给他也办了一个独生子女光荣证，然后做了一个节育手术，带了一个小环儿，跟大家解释一下，是节育，不是绝育，不是小猫小狗那个就是全切了嘛，他那没了我这个还保留了我的花花肠子好像这个世界上就是很神圣的事儿，一般来说都用一个小环代替。你看你结婚的时候戴个钻戒是吧？就是一生只能爱一个人。然后你戴上这个小环之后呢，就是一生只能生一个人。但是戴之前我确实是非常害怕，因为你不知道他是怎么操作的嘛。但是戴完之后，明显感觉自己有点不一样了。当时我从那个手术室往外走的时候，我突然发现我不再需要为这个事儿负责任了，好像突然拥有了一些男生的权利。你甚至可以用这个东西反制他。将来有一天他问我，他说怎么怀孕了呢？我也可以跟他说，我说不能啊，不能是我的呀，我带了。当时医生就跟我说，他说这个东西能管10多年但是戴上没2年就开放3胎了。然后婆婆就跟我说，她说赶紧生吧生3个，生3个光荣。我说妈，这把能定下来不上把我都熬硬了。但是我也不是没心动过，因为之前有的政策确实是挺好。去年有一个银行推出了一个优惠，叫生育贷款，不知道你们听过没有？它啥意思呢？就是凡是生2个或者是3个孩子的家庭，它可以给你提供一些这个生活上的贷款。真的，我当时看见这个新闻的时候，我说这个银行是骗小孩呢吧？是骗小孩呢，还是骗小孩呢？你就感觉这个孩子在肚里的时候，就有一些小额贷的血统了。我说这玩意儿行以后这孩子都不用脐带跟妈妈连了就用小额贷了。
完了将来你要是还不上这个钱了，银行就能把孩子带走。真的，你就去看去吧，就是每隔一段时间，什么生育假又延长了，抚养假又延长了。真的，我现在不要2胎，我就总觉得这个事儿后边还有大的，我怕我要早了，要赔了。但是我婆婆就特别着急，她就跟我说：“她说你赶紧要吧，那个孩子多了好，孩子多了吧，热闹。”我说妈，以前也不知道你喜欢热闹啊，喜欢热闹的话，我要俩，是不？你也别闲着，你也要俩，要我再给你第2套方案，是吧？我有个朋友，他3个孩子是3个不同的爸爸。哎，那生活想想就得老热闹了。你看3个爸爸，能带来6个爷爷奶奶，加上他爸他妈，正好8个老人，2桌麻将，完这仨小孩斗地主。我喜欢热闹，给人家整的跟那个棋牌社似的，是吧？这家多热闹！天天回家一推开门，咱这棋牌社的名就叫老人与孩。真的，反正我不知道别人，就对于我来说，你让2个人整3孩子，我就觉得压力实在是太大了。但是如果每一个孩子都能有一个他自己的爸爸的话，我就合计学习上我就不用太操心，是吧？那上补课班还用我亲自跟着去吗？爸爸们自己就开始卷了。哎，你说我儿子比人大那些，咋不如人家呢？都一个妈生的。爹不行。反正就刚才都是闹玩的，就这个事儿，就是还是得看自己的情况，就1个也行，但是你觉得3个，你要是有精力照顾也挺好。反正我家里有一个，我是够呛了，现在都要命了。再来俩老公，我真照顾不过来了。反正真大岁数了，精力允许，法律也不允许了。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石岩。我们家有一个小孩儿，现在孩子长得太快了，现在比我高，我都有点不太适应。真的，我从来都没想过，就是对于比我高的人，我还有抚养的义务。反正现在他管我叫妈，我想管他叫爸。我老公既是孩子他爸，也是我爷，也是他自己的孙子。我爸快到青春期了。如果你们家里头没有那种青春期的小孩，其实如果你上网的话，感受是一样的，就都是那种文化程度不高，然后自我意识很强，脾气也不太好。前几天我接孩子放学的时候，就听见2个小孩说，他说今天学的《三国演义》，写的什么玩意儿，想给罗贯中祖坟刨了。我就说文艺圈不好混吧，死多少年了，还有差评呢。他朋友就说，他说啊，那不是文艺作品吗？他说那不行啊，他把曹操写成卑鄙小人了，我觉得他伤害了我，因为我就姓曹。那孩子就说，他说那曹雪芹还姓曹呢。他说曹雪芹哪一班？曹雪芹啥哪一班？曹雪芹讲脱口秀的。我青春期的时候没想过刨人祖坟。我是属于那种胡思乱想、智性恋。我那时候成绩不太好，然后但是我生物学的还行，我就天天担心，就是担心将来自己的孩子笨。那个时候就有了那种很严重的生育焦虑。反正我不知道我的孩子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在天上选妈妈的。我上初中就开始给他选爸爸了。我那个时候我不看帅哥我也不学习，我天天在教室里头研究学校成绩那个大榜。怎么说呢？反正这么多年过去了，现在还是喜欢榜一大哥。
但是第一次做父母嘛，确实是踩过很多坑。之前给孩子买过那种学习机，拿到手之后就感觉自己降智了，感觉自己说话像个傻子似的。我说孩子，你看妈妈新给你买个学习机，玩不了游戏，多有意思。你学习吧，他说是学习机，其实就是那种没有游戏的平板，就放在那块儿就是落灰，就天天就是落灰。我说这是学习机吗？这不灰机吗？哎，Windows 不联网都能有个扫雷，他没有。好不容易找着一个游戏背单词儿的，说一个单词儿，那个小怪兽就没了。你再说个词组，大怪兽没了。但是你想干掉那个大 boss， 你得说一句流利的英语，你就感觉说的不是英语，是咒语。这游戏玩通关之后，孩子就跟老佛爷似的，满脑子就一个想法：我要洋人死。这家长现在就是很脆弱，我就感觉很容易就被一些东西击碎。前两天我在那个书店，在畅销书里看见一本书，叫《手把手教你上大专》，我有点崩溃了。当时我说什么玩意儿，上大专还用看书啊？哎，张开你。上大专有没有可能他就不爱看书？我说这个世界好像变了，就跟我那个时候不一样。我上学的时候看的啥呀？我上学的时候看的可是哈佛女孩刘亦婷啊。后来我上的大专吗？现在当家长了，直接给你摆一本上大专，让你认清现实。真的，我就问他们店员，我说，你说现在看点啥课外书还能上哈佛呢？他说，要不你看点课内的呢？就是现在书看不明白，现在孩子书包我也看不明白。现在小孩的书包叫大容量减负书包，你就感觉这个书包厂家的老板，他小学就辍学了，因为他但凡念到初中，他马上就能学着物理了。那玩意儿体积越大，质量越大嘛。你体积要变大，质量变小了，那确实是减负了。物理书没带。我就问他们客服，我说你这个大容量减负又是什么原理呀？他说我们吧是在这个书包里头加了一块板子，减少书包呢跟孩子这个颈椎的碰撞，让孩子感觉到减负了。我说那没毛病，你这书包容量不大，你都放不下这块板子。啥叫大容量能感觉到减负了呀？话还能这么说呢？那以后话都能随便说了。我感觉这抽烟还能润肺呢。我感觉喝酒可以保肝，随便说呗。我感觉赌博可以发财。别随便说了，我感觉录这个节目可以交到真心的朋友。随便说，感觉他们请的这些嘉宾、明星、各位导师，他们都是真的懂喜剧。随便说，我说的是上一季淘汰的嘉宾。哎呀，感觉现在自己有点喝多了呢。随便说了，感觉相声还是有未来的。话都随便说了，现在就感觉家长这些话都随便说。前两天我闺蜜就跟我说，她说：“哎，你说等咱孩子高考那天，咱们是不是就可以穿旗袍了？”我说又开始随便说了哈。我说孩子高考为啥妈妈要穿旗袍啊？腿上写答案了。这个又是什么原理呢？怎么孩子打野辅助在这换上皮肤了？
他说那个旗袍嘛，旗袍旗开得胜啊，寓意好。我说那是，我说那不爸爸光膀子寓意也好啊，寓意每个孩子都能有一个光明的未来。所以我有的时候就觉着《花样年华》里边张曼玉跟梁朝伟他们就是没有孩子，他们要是有孩子的话，根本就浪漫不起来。张曼玉天天穿个旗袍，叼个小烟儿，就是等孩子放学呢。梁朝伟说，如果还有最后一张船票的话，张曼玉说别闹了，孩子今天高考。我今天所有的话都是瞎说的，对不起。但是我现在还有一句正经话要说，其实可以不用把旗开得胜的重任放在妈妈身上，因为孩子有孩子的人生课题，妈妈有妈妈的花样年华，不然的话我们都是一样的年华。讲完了，谢谢。嗨，朋友们，很开心跟大家演出，这确实很吸引注意力呢。上个赛段比赛的时候给手摔断了，现在是黑灯和小佳的竞品。我就是这一期的新残疾人，算是喜榜残疾人。哎呦，说实话，真想讲老弱病残的段子，想讲地狱笑话啊！我有这个资格。我在20岁那年就得了糖尿病。我知道你们是因为听感上更像是刘仁成的段子。20岁，在我们的教育观念里算小孩，小孩就是得不了任何病。我小的时候是没办法和长辈说难受的，但凡说难受，就以你是小孩的名义来否决你，他们甚至会剥夺你身上的器官。从来没办法和长辈说腰疼。小孩没有腰啊，一出生给你卖到缅北了。我们东北更严重，逞强教育，流感出门没有人戴口罩，脸上挂个小孩出门了，得不了任何病。但是这是肯定是玩笑，身边的朋友开那个玩笑才是真的恶心，把你当绝症，不让你吃糖，不让你吃水果，不让你吃巧克力，非说你是狗。上网搜糖尿病患者能不能用水果手机，家人才是真的关心。我老80了，知道我得糖尿病，心疼坏了，每天以泪洗面。哎呀妈呀，大孙子咋整啊？得糖尿病了，妈老还没得你就得了，咋整啊？哎呀，要不吃点黄桃罐头呢？1型糖尿病发的太严重了，一发病就进 ICU， 特别突然，和这个段子转折一样突然。ICU， 我确实是安全下车，往那一躺，真的身上哪儿都插着管，呼吸都有管帮你。我往那一躺，我都想发现小众宝藏打卡地，还什么家人们谁懂啊？我懂。ICU。再出来的时候，在隔离病房，周围全是那种老人、老头嘛，他们很健谈，在里边聊天。大爷问你怎么进来的？看着我说老弟，你这么年轻，你来这儿，你得是癌呀。我说大爷你别闹，我糖尿病。他说你别闹，这屋里谁没有糖尿病？当时才意识到，糖尿病只是见他们的门槛。之后就一直以为自己可以像是一个正常人一样，每天打胰岛素活着。但直到去年，大学毕业找工作，考了老家一个社区，被拒绝了。那个手册一翻开，写的是有犯罪记录不行，大面积纹身不行，糖尿病等慢性病不行。没有想到这个门槛面前，我和杀人犯一个级别。没有想到为什么我明明慢性病，我又不是那种病。我没有办法伤害别人，我伤害别人，我小糖尿病怎么影响我在那个岗位上端茶倒水吗？主任喝茶，我说你先别着急，我亲自倒。
蜂蜜茶，主任，蜂蜜茶，5支蜜糖。这个找工作过程中，连这种岗位都在拒绝我们。中国有1.4亿糖尿病人，我说那他们到底在干什么呀？我们当时的病友群里全是老头老太太，根本不用上班。第一天进群发了4个表情包欢迎我，是4个观音说欢迎群友。那剩下的呢？一查在送外卖、送快递，明明体力活最不适合我们，偏偏最接纳我们。不是说我们适合，而是因为这些职业不歧视任何人，哪怕他们就叫歧视。我真的在找工作过程中屡屡碰壁。我当年投过一个我最引以为我觉得我轻车熟路、手拿把掐的岗位，一个大厂的运营。所有面试全过了 ，HR 为了拒绝我说那个话坦诚且残忍，担心你的体力问题，没有办法胜任我们这个岗位。体力，奥运会上足球、网球、冰球各个领域都有糖尿病的运动员，我们的体力可以打奥运会，没有办法上这个班，这得多需要体力！我能为国争光，没办法为他卖命。我不是来端茶倒水，有什么东西是我那个体力干不了、端不了的吗？又不是铁饭碗。真的说的话很坦诚残忍，说担心你在我们岗位上猝死。他知道自己的岗位能猝死，但是不能死一个糖尿病人，必须死一个健康人。你有武德，不杀老弱病残，对吧？工作强度大，你降低工作强度啊？怎么你想招个命硬的，招个累不死的，招个能吃苦的，更适合我了，我就吃不了甜。运营干不了，我们有什么干不了的？英国2任首相都是糖尿病，不跟你们抢这个冠军了，我要当英国首相。已经疯了，怪不得首相住的街道叫唐宁街，那地方我也能住。英国注定是属于唐人。如果当英国首相这个愿景太过于荒谬，那我还是希望能回归本真，希望所有人在找工作过程中都不被歧视，这个世界该填的填，不该填的不填。谢谢你们。大家好，我是彩亮。我这个人情绪稳定，很少哭。我妈教育有方，小时候日记被我妈偷看了，哭。我妈说：“你日子多幸福啊！你想想那非洲小孩，饿的都吃不上饭，人家都不哭，你哭。”我说：“你咋知道人没哭呢？非洲小孩日记你也偷看呢？”我妈说：“哭没用，写日记也没用，要是真喜欢写，就写出高分作文才有用。写作文老是那个题目，我爱我的妈妈。我当然爱我妈妈了，别人妈妈那不阿姨吗？想得高分永远是那几句话。我的妈妈在我高烧的深夜照顾我，在雨中接我放学，为我打伞，淋湿了自己。哎，淋湿的永远是我妈，但发高烧的永远是我。那年东北旱灾，庄稼旱死了上百亩，我妈被雨淋湿了47次。我妈在哪儿哪儿下雨，铁岭萧敬腾。全班都写妈妈打伞，妈妈打伞。班主任开班会的时候都疯了，你们不要再打了啦！做啥都得有用，出生开始就得有用。1岁就抓周，一堆亲戚围着我，七嘴八舌，看我将来有什么用。我抓了个听诊器，他们说不错，医生。其实我可能就想把耳朵堵上。我表弟抓了个铁饭碗，他们说我们家光宗耀祖就靠我表弟了。所以抓周这玩意儿是真准。虽然我没有成为一名医生，但我一直觉得他们有病。抓铁饭碗的表弟更准，他现在在干吃播。就算死了也得有用。我姥爷走了20年了，这20年我姥每周给他准备3根破香蕉和5个过期月饼，求他办了70多件事儿，就没有人考虑过他生前糖尿病。
每次给我姥爷烧纸，很少说多怀念他这个人儿，总是让他保佑我们点啥。几年前我要去考试，我姥就跟我姥爷说，保佑孩子考100分。我考的是雅思，一出分7.5，我姥转身就把月饼撤了。家里别人遇到什么事儿也会求我姥爷帮忙，除了烧纸还会烧烟呐，什么别的。这么说吧，我姥爷身边现在全是2手烟、2手手机、2手手表，我姥爷在那边急需一个转转。做人做鬼核心都是有用。前几天我姥摔了一跤，没有人告诉我。我妈后来说，告诉你，你回来也没有用。人呢，还是要做有用的事儿。你就好好整理短视频。我说妈，如果所有人都只做有用的事儿，谁刷短视频？就是做那些没用的事儿的时候，我最快乐。前几天给我家柯基修了个蜜桃臀。别人问我花180给狗屁股修那么好看有什么用？我说没用，但是我开心，因为我没法花180给自己修一个好看的屁股。凭啥非要有用啊？没用的人活得更爽。你看咱们这个节目啊，最有用的是摄影大哥，他不录这节目纯白眼。其次是观众，你们不笑这节目纯尬眼。最没用的就是气氛组嘉宾。太早了。他们不点评，这节目纯享版。但是我们有谁比他们过得好？我们每天都在努力做一个有用的人，干有用的事儿，好累呀，不想有用了。直到今年第1轮比赛的头一天，突然看到一条新闻，言之凿凿说小行星即将撞击地球，导致世界末日。我说，哎，要是真的，怎么还有种解脱感？就是不是我主观不努力啊，是客观不允许了。这就好比公公婆婆天天催着生孙子，结果一觉醒来绝经了。那种精神状态就是绝子。我说小行星，你可说准了，来啊！那一夜我灵魂狂欢，什么有用都没用。看见别墅废墟，看见豪车废铁，看见富航狒狒。我还真走了。不努力了，什么喜剧之王单口季不去，另一个节目也不去，地球都要熊熊大火烧焦了，那爱奇艺的节目和腾讯的节目都会糊。人情世故我不再在乎。爱奇艺导演跟我说：“彩玲姐，要不要用你的短视频账号给我们节目打广告？”我说不打，号卖了。我给我女儿看小行星要撞地球视频，我说妈妈爱你，来把教科书拿来给你烧了，以后随便刷短视频。我女儿一刷下一条，专家已辟谣。我说写作业去，把火也灭一下。我女儿说妈妈那你呢？我说我看喜剧，爱奇艺喜剧之王单口季，花小钱看大戏，连续包月更便宜。好像只有想到世界末日要来了，我才能心安理得的做个废物。我活到今天一直在做有用的事儿，从小的教育让我一直以为只要努力，更大的快乐会在后边等着你，但这是骗人的。小时候我们院里仨女生都喜欢跳皮筋儿，我老是回家写作业凑不齐，但是写作业的时候嘴里也捣鼓小皮球拿脚踢2856 2857，再凑齐岁数大跳不动了。那年我们仨正好28、29、31。那时候我姥爷亲手扎了一个风筝，老想带我出去放，还用吃的诱惑我说走啊，香蕉带着呢，还有月饼呢。但是因为我有作文课、数学课，一次都没去过。现在在看放风筝，风筝和姥爷都在天上。
我写完这篇稿子，跟我女儿说什么都没用，你的世界你快乐最有用。我女儿说，对呀，我的世界本来就没有别人呢。谢谢大家，我是彩玲。大家好，我是陈数。我今年24岁，已经开始做体检了。不是查糖尿病啊，也不是身体有什么明显的症状，就是感觉按照我这些年的生活习惯来说吧，也该出点问题了。去的是那种体检机构，效率很高，他们一边抽血一边推销。哇，就是一开始抽血就问，心脑血管要不要查一下？要不要查一下？微量元素要不要查一下？那胳膊上插着针管能不查吗？我感觉如果说不查，他会把血给我打回去。不查是吧？那抽多了，抽多了。有些医生还会故意的做出一些反应来引起你的焦虑，去查心脏彩超，医生拿个仪器在我身上划来划去，看着影像，突然来了一句：“唉。”我当时就一个想法，同意捐献。就很奇怪，他也不告诉你什么情况，就在那儿自言自语刺激你就在那儿，唉。现在得癌症的年轻人越来越多喽。我加了27项的检查，我加到最后几项，医生都不忍心了，说啊，这个你也要查？我就跟个闰土一样在那儿查，查出来都是一些很小的问题，但当你花了很多钱只查出来一些小问题的时候，你真的很不甘心呢。一共花了3891块。医生说我只是有点缺钙。我说还有别的问题吗？他说肾里有点结晶，多喝水就好了。多喝水就好。你知道不来体检我能多喝多少水吗？3891瓶。而且24岁缺钙，人的身高一般在20岁就停止发育。我说我现在补钙还能有什么变化吗？医生说如果你补钙补得多的话，肾里的结晶就会变成结石。我说好。总算是有个盼头了。总是对身体很焦虑经常看一些健康科普学知识，但不舍得为知识付费听说吃鱼油对身体好，然后心里又想，鱼油太贵了吧，能不能吃鱿鱼啊？而且网上的健康科普真的实在太多了，一上网就觉得自己哪儿都不对。什么不要久站会静脉曲张，那我坐一会儿吧；不要久坐会腰肌劳损，那我躺一会儿；不要久卧会肌肉萎缩。我现在问题就是知识太多。想健康怎么办？24小时后空翻。健康达人魂斗罗。我就是很容易相信健康科普，直到视频里开始打广告。我说那你前面讲的到底是不是真的？我觉得教我知识就不能卖我东西，你不能授人以鱼的同时又授人以鱼油。很难分辨，但等你意识到这是广告的时候，就已经晚了。有些科普他做的很吸引人你很难不点开。他从标题就开始挑衅你，你还不知道为什么烤肉会变成褐色吗？我说不知道啊，因为没涂防晒。我一点开，因为羟基化合物和氨基化合物在高温作用下发生了美拉德反应。我说我知道了，曼德拉反应。科普就这样，你感觉学到了很多，其实完全没听懂。那知识就像一只蚊子一样，在我耳边嗡嗡转来转去，一拍脑袋，什么也没有。但科普也很贴心，他知道你听不懂，就会赶紧开始举例子。不仅是烤肉，茶叶也能经过烘焙产生美拉德反应，这就是统一春福焙茶。3重焙火工艺释放特色焙香。你看，等你意识到这是个广告的时候，就已经晚了吧？巧妙。平时也做过一些健康生活的努力为了不熬夜，就想着读点书容易困。下载了微信读书，放在手机桌面上最显眼的位置，然后把所有娱乐软件的图标都移除，想找到非常麻烦。就这样坚持了半年，我变成了一个很有耐心的人。我打开那个娱乐软件的步骤越繁琐，我玩的时间就越长。我说这好不容易来一趟，不得多住几天啊？我现在微博都刷不出新鲜事来了。微信读书的用户协议与隐私政策，我还没同意呢。我就觉得人只要不付出成本就很难改变，于是就斥巨资
买了个新手机当主机用，然后把所有娱乐软件都从主机上卸载下载到副机里进行物理隔离。第二天主机落在了出租车上，成本太高了。后来想锻炼身体，就买了一个哑铃。哇，真的，有些事情你不坚持一下，你都不知道自己只能坚持一下。我当时看着哑铃，我说我应该还可以吧，我这血气方刚正直少年，大手一挥，你的想象超乎你的能量。强撑着硬举了一下，哎呦，10分钟喘不过气来，说不出话。终于知道这个东西为什么叫哑铃了，就是很难坚持，很容易放弃。听一些自律的健康博主说，只要努力，什么时候都不算晚。所以我现在做事情之前都会告诉自己，还早，什么时候都不算晚。种下一棵树最好的时间是10年前，其次就是等一会儿。唯一还坚持的健康生活方式就是看科普。我现在熬夜看健康科普。哎，只要你健康科普看得足够多啊，你甚至能看到你的不良习惯是对的。当我有天晚上刷到一条“你还在跟风早起吗？对身体的伤害不亚于熬夜”，我说：“哎呦，对了，终于找到懂我的家人了。”我赶紧点赞，让大数据多来点啊！真理不掌握在多数人手里，也不在少数人手里，真理掌握在我自己的手里。熬到夜里一看表，哎呦，3点钟了，但什么时候都不算晚。真雅丽，谢谢大家。